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政解说两句仔，互你做参考。解文说字，因过台湾发生大地震，历史上原来有几落摆，其中昭和10年有一摆大地震，新竹啦、台中啦，拢损断真严重。过当年就有人写歌册出来咧卖，这讲叫做中部地震歌。国政今仔日就用4句联来甲大家做伙回想。毋是讲要讲凄惨的代志，互你心肝感觉艰苦；毋是讲要讲即个老火老猪的过程，互你听到感觉心内真硬腰、真袂得过。毋是，阮是要提醒所有观众朋友，咱时时都爱提防，包含天灾地变嘛共款。咱若有警戒、有提防，总是比较讲无张无弛来发生的时阵，咱无在条应变搁较好。来，咱来听中部地震歌，日本时代歌册。头一拍国政，经一拍讲，一时死伤数千人，性命财产一时空。看咧天哭大苦痛，翁咧哭某，某哭翁。军警协力来警戒，发掘尸首出来台，救护活人失所在，壮丁青年一齐来。是啦。迄个时阵发生即款地震的代志，相信讲即摆较侪回老辈讲到还佫心肝真惊吓。4句联就是咧写讲代志发生的时阵，真正无法度互料想。一时间本来规间厝安尼电空空，结果火要倒尔，料想袂到，暗算袂到的代志。毋则讲看到真正天哭大苦痛，翁咧哭某，某哭翁。加在迄当阵，歌册伫咧记载，包含讲迄当阵总统府的《台湾日日新报》，也是民间的《台湾民报》，这些资料加加减减，咱拢看会到。看会到讲，确实游园也有真侪警察、军方拢有协力来救助。而且第二拍国政警讲，救护活人失所在，壮丁青年一齐来。是啦，要安怎救？4句联咱继续甲听落去，过来。4句联讲，紧经布棚，互人休；刷泉滚水，防啉烧。受伤的人哀哀叫，大空细里无医药。较有相当的负荷，济困扶危有功劳。赈灾应该着救助，才袂互笑守灾路。是啦，这2拍歌词原来讲到真有意思。内底咧讲安怎样救灾？袂输讲，敢若镜头铺伫咱的眼前。虽然较早都无卡面啊，毋过这篇歌的歌声嘛袂输敢若记者咧，安尼描写较真详细。讲紧经布棚，互人休。有影咧，因为无厝通住，厝都倒啊，暂时休布棚。过来刷泉滚水，防啉烧。对啦，都惊魂未定，所以啉一个滚水咧。啊嘛有人受伤，大空细里无医药咧。啊，这篇。中部地震歌，原来讲，确实社会较有相当的负荷，看到社会困难啊，济困扶危有功劳。拄着震灾，拄着这个大地震，好心的人伊肯捐，伊肯帮助国民，这也是好代志。啊，当然，这条4句联收尾啊，这句是倒头讲震灾应该着救助，才袂互笑守灾路。有影，时代咧变迁。昭和10年到甲今，已经安尼70、80档经过啊。咱时代咧转变，即马咱的技术，包含讲咱的科技，包含讲咱的国家，提防的工课嘛一定要做了，比较迄当阵更较好。